各位，大家好，又是我阿 N 同阿 Lam 啊。今日我会继续介绍任剑辉在1956年至1959年所主演过的粤语戏曲电影同埋时装片。杜十娘怒寻百宝箱，1956年神经大姐昂姑爷，1956年吕蒙正制造，1956年大地回春，1956年春灯雨线，1956年小白菜情困杨乃武，1956年黄飞鸿古子旧情真，1956年桂枝告状，1956年多情燕子归，1956年孔明三戏周瑜，1956年早知当初我唔嫁，1956年血染楚皇宫，1956年烈女报夫仇，1956年薛丁山三戏范梨花，1956年满堂吉庆，1956年高君宝私探刑房流金定力斩四门，1956年大闹三门街，1956年惊柯刺秦王，1956年皇姑嫁何人，1956年画女天仙，1957年钗头凤，1957年富贵花开艳阳红，1957年洛神，1957年曹子建大明忠烈传，1957年牡丹花发状元红，1957年金银珠宝到门来，1957年神女会双王，1957年楚汉争，1957年烽火戏诸侯，1957年香罗重，1957年公主刁蛮驸马娇，1957年红叶仙缘，1957年香消十二美人楼，1958年一年一度燕归来，1958年火网凡宫十四年，1958年断肠悲，1958年彩凤喜迎春，1958年狸猫换太子，1958年桃花仙子，1958年三婶状元妻，1958年扎脚流金定，1958年花染状元红，1958年妻贤子孝母含冤，1958年春风带得归来宴，1958年洛阳桥半姑嫂坟，1958年三王嫁二桥，1958年李如贞，1958年正德王爷探龙凤店，1958年梁祝恨史，1958年张秦杀妾响三军，1958年金殿复星，1958年穿金宝扇，1959年花灯照玉郎，1959年神眼东宫认太子，上集1959年三月杜鹃云，1959年除却巫山不是云，1959年一枝红艳露迎香，1959年蝶影红离记，1959年琵琶巷口故人来，1959年山东扎脚穆桂英，下集1959年夸凤成龙，1959年鸳鸯福禄，1959年平步青云大结局，1959年燕双飞，1959年紫钗记，1959年正德王海角沉香，1959年芙蓉泉，1959年帝女花，1959年旦家公主争驸马，1959年冤枉相思，1959年含笑饮砒霜，1959年万里琵琶关外月，1959年可怜女，1959年平步青云，上集1959年正德王情醉怡香院，1959年有仔万事足，1959年九天元女，1959年思敲记，1959年三年一哭二郎桥，1959年山东扎脚穆桂英，上集1959年神眼东宫认太子，大结局1959年十二金钗戏状元，
红伶歌唱大集会。1959年六月雪。1959年凄凉媳妇。1959年汉武帝梦会为夫人。1959年春灯与善恨。1959年三司会审杀孤案。1959年好。任剑辉主演过的电影实在太多了。我们今日就讲到这里。在下一集我将会讲述任剑辉在1960年之后所主演过的电影。希望大家不要错过，继续收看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这条片，就请大家给个 like 我啦。同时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这个N与Lam频道，同埋记得按埋个铃铃，咁我们每次出片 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们。好，拜拜，我们下一条片见。